青光眼咧，其實就因為個視神經逐漸萎縮而引致到嘅一種眼疾。嗱，佢可以引致到視力失明嘅。咁而青光眼大致可以分為急性同埋慢性兩種啦。比較常見嘅係慢性，慢性嘅青光眼一般嚟講隻眼冇紅啦、冇腫、冇痛。咁而佢所引致到嘅視力嘅損失又係喺周邊開始，一路向中間嗰度進展嘅。咁所以一般嚟講咧，患者喺早至到中期其實係往往完全唔察覺自己有任何視力嘅問題嘅。咁但去到中期或者後期咧，當視力損失比較嚴重，又或者有時佢哋係因為一啲同青光眼完全冇關嘅眼疾去睇開醫生，往往係咁嘅情況之下，先至無意中發現原來佢哋損失咗好多視力而係有青光眼嘅。因為我哋正話講到咧，青光眼本身係冇乜病徵啦。一般咧，我哋如果係40歲以上嘅人士咧，我哋就會建議佢哋值得特別留意自己有冇其他嘅風險。如果40歲以上加埋有其他風險嘅話咧，就值得定時做一啲眼科嘅檢查。一般嚟講，年紀越大，患上青光眼嘅機會就會越高。除咗咁之外，眼球嘅壓力亦都係個好重要嘅青光眼嘅高危因素。另外，譬如話有家族遺傳史啦。又或者深近視、深遠視嘅人士，都增加患青光眼嘅機會嘅。咁除此之外咧，我哋譬如話一啲身體嘅毛病啦，好似糖尿病、高血壓，以至到偏頭痛，又或者一啲睡眠窒息症，都增加咗患青光眼嘅風險嘅。如果你眼睛曾經受過創傷，又或者有一啲其他嘅原因，你需要長期使用一啲含類固醇嘅藥物咧，都會增加咗患青光眼嘅機會嘅。青光眼的診斷其實有兩類最重要的檢查需要做的。第一就是一些功能性的檢查，其實就是要測試我們的視野有沒有任何地方是缺損了。除了功能上的檢測之外，我們都要做一些結構上的檢測。結構上檢測通常我們最常會用的就是一種叫做 OCT 的掃描。 OCT 的掃描就是會幫我們量度了視神經層的厚度。一般青光眼患者往往視神經層會局部地薄了，還有隨著年齡、隨著時間會是越來越薄，變成這個是一個很重要的青光眼的指標來的。青光眼是一個很值得去篩查的眼疾，原因就是因為患者通常早期至中期是完全沒有病徵，自己是不知道自己損失視力的。而另一方面，他所損失的視力又是回不到轉頭，暫時來說任何的治療都不能夠令到他看回東西。基於這兩個原因，青光眼其實是很值得我們去做一些比較大規模的篩查的。但是過往其實我們發覺很難去做這些篩查，原因是因為青光眼兩個最重要的檢查，視神經層掃描和視野檢查，都是相當之費時，需要很多時間、人力、物力。但是利用人工智能可以初步檢測那個 OCT 掃描出來的數據，結合了 OCT 的掃描和一個人工智能的方法，利用大數據的方法告訴我們那個病人患有這個青光眼的機會率究竟有多高，從而我們可以找到那些機會率比較高的人士，跟著我們會建議他去做進一步的眼科詳細的檢查，從而希望可以及早發現青光眼，而避免有更多的視力損失。